走走走走、哎、怎么不让我们进呢？我让你们进，就是不让你们进。不让进城去买粮，走走走走，为什么滚？能这样啊？城去买粮，为什么不让我们进、啊、我们要进城买粮啊、哎、那我们吃什么呀？快点、哎、师傅，那狗官与奸商勾结，派兵把关，不让人进城买粮。师傅，我缺施法。教化众生，不可开杀戒。那怎么办啊？没人进城买粮，到明日那宋老狼就赢了。就是啊，师傅。你们有银子发给众人，就不银子自己去买吗？哎，对呀，我光顾了发钱，就忘了自己也花钱了。那我们就走吧。好，去吧。走。这下可好了。掌柜的，我买米。去，捣什么乱？去。员外错了，有言在先，只要有人买，你就得卖。好，你拿二两银子来，我卖你一升米。为什么只卖一升？是不是员外仓宗无米，认输了？你要买多少？哎，你拿多少钱来？我卖给你多少米啊？哎，我这米有的是。行。这些银子能买多少米？我这称米吧。玉龙儿，你去把知府大人请来。是。哎。嘿嘿嘿，王大善人，您就行行善。这百两银子一升米已经是旷世奇闻了，怎么王善人半天的功夫又涨了呢？哎，王大善人，您行行好，卖米吧。哼，我王善人哪能比你们宋善人呢？你仗着财大气粗，与我争粮竞价啊？搞得我好苦啊，后来又逼着我们入他的圈套，提前放粮，让我亏本儿。好，我王善人今天别不善，120两一升，一个子儿也不能少，否则一粒米也别想拉走，听见没有？王大善人，王大善人，别呀、啊、别这样啊。这宰人的天价啊，我可做不了主，快跟员外说一声去，问问员外该怎么办。师傅，你看。知府大人，这孩子要买米，宋员外拿不出米来。哎，谁说拿不出米呀？哎，你把银子留下，我今日就让你拿米。对，只要今日给，就不算员外输。好，只要不过今天，这孩子拿到米，你就不算输。干什么呢？不准进去！你快放我进去，我找宋员外有事儿啊！快！不准进去，回去！我真找宋员外有事儿啊，不然买不成米，误了大事儿。知府大人可饶不了你。你给我回来！你小子还挺横。知府大人有令，管的就是你们这些买米的，就是不让你们进去。你敢不听？小子，气死！知府大人，这时辰已到，仍不见粮，
宋员外，你还有何话可讲啊？完了，我完了！哎呀，我转完了！哎呦喂！宋员外，我只收你的家产，你的命还在，怎么说完了呢？你的手还在，还可以租田种地吃饭吗？怎么说活不下去了呢？佃户们怎么活，你就怎么活；佃户们能活，你也能活。知府大人，执行吧。这上面印有官府的大印，字字算数，必须照章办事。你身为朝廷命官，此次若不执法，还怎配做官？大人一向秉公执法，执法严明，绝不儿戏。这些话可都是知府大人亲口所言。哎呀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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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们哭什么呢？快点快点、这几位姑娘留下。哎，这不行啊，这字据上只是说财产归你，哎，这人他可不是家产。你既知人不是家产，为何还要以人抵租？不是财物，那岂能买卖？赵娥姑娘，是你当作财物抢来的，又欲卖出，这就是你明知故犯。现在让他回去，这又有何不对啊？哎，他欠我租子。你的家产全是我的，欠的租也归我，所以我有权放他们回去。赵娥，你奶奶正在家中等你，你们几个快拿些米回去吃顿团圆饭。龙女，带她回去。啊，走。别走啊！哎呦喂，这员外，员外啊，粮运来了，都在后面呢。6万两银子买了500升的粮食啊！你算了吧。这，奶奶。鸽子，鸽子。哎，对了，奶奶，你看，这是米，我们有救了。你看，鸽子，要是再早几天，你娘她就不会饿死喽。奶奶，孩子。这宅子凡是无房者都可搬入，这财产大家各取所需，拿回去用吧。哎呀，真是，哎呀，真是，搬呐，快搬呐，搬那个，拿这个你们来，不能搬呐。哎呀，来来来，快点，哎呀别打我呀，休得我理。你这狗东西，来骗我们，买我们粮食的银子全是石头。我说呢，他怎么肯花2两银买我的米？原来全是石头。这胡说，全是银子。我们在这儿卖了米，收了银子，还未往库里搁，就全拿去买你们的米，怎么会是石头呢？大人，这准是他搞的鬼啊！他那帮穷鬼买粮，他哪儿来那么多银子呀？都是他发给的，他会妖法。大人，你得给小人做主啊，不能让他的阴谋得逞啊！大人呐，我求求你了，大人，准是他搞的妖法。我求求你。本官也嗅出其中有诈。来人，人在，把这个人给我绑了。是，我要升堂审案。
银两是我抓的。大人审案，与本案有关之人自然都要去。现在还未定罪，何须捆绑？我们跟你去县衙就是了嘛。啊，你们这两个书童讲，这银两可是你们发的，是实情吗？是是。你们俩是不是施了法术将石头变成银两？是是。大胆，小小年纪竟会施如此法术，绝不是好人。来人，来，给我重打40大板。是。慢，大人，你可千万别打错了人。本官已经问清，他们二人也已招供，怎么会打错人？当官心术不正，就要打错人。你竟敢诬陷本官，本官绝不轻饶你。打过他们，再打你。是否诬陷，以事实说话。我想问，如大人打错了人，该怎么办？这次本官如打错了，本官愿摘掉乌纱，坐进囚笼，进京谢罪，永不做官。好，我要先问清大人打的是谁，是打的这两个啊，还是打他们？当然是打这两个施法术的了，他们都是无辜的受害者，岂能打他们？是，明白了。嗯，来人，在，给我狠狠的打。是是。嗯，出来，放开我。哎，打！哎呦！乱叫什么？哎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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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爷，怎么打我屁股上了？哎呦！哎呦！我早说过，当官如果心术不正，就要打错人。怎么样？你们几个给我按住，一下一下的打，我就不信再能打错。是。哎呦！哎呦！怎么回事啊？神仙显灵了！哪有神仙呢？哪儿啊？快看快看！哎呦，快！哎呀，神仙饶命啊！哎呀，神仙饶命啊！神仙饶命啊！谈何饶命？我乃南海观世音菩萨，是来解救你们的灵魂，怎么会要你们的命呢？饶命！身为百姓父母官，为民生做主，不顾民之疾苦死活，却徇私枉法，与不法之徒狼狈为奸，意图私利，该摘掉乌纱做囚牢。宋仁杰，你须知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今日报应也是对你的孽债的解脱，否则
意图私利，该摘掉乌纱做囚牢。宋仁杰，你须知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今日报应也是对你的孽债的解脱，否则来世报应则更加深重。报应，报应，宋仁杰明白，明白。要知道，尘世间最贵重的是德行，德高行正，修得福果，得几世福报。缺德行恶，则积成孽债，世代难以翻身。你们说，今世德行是不是最贵重啊？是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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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世间万物，皆平等生灵，无贵贱之分，皆为身外之物。金与银其实都是石头，你们把它看得贵重，它就贵重，贵重的甚至超过了德行。如果世人看清它，金银都是石头，为些身外的石头损了德，岂不因小而失大？你们能否醒悟？醒悟，醒悟，醒悟，醒悟！我愿世人皆醒。如你们真已醒悟，就不要再有所怨。你们的粮米救济了穷苦饥民，也算作帮你们做了一件善事，以抵你们造下的深重孽债。如不用石头去换你们的米，你们岂肯做这善事，又怎肯自救呢？谢谢菩萨，谢谢菩萨，菩萨，哎，这这菩萨，哎呦，菩萨呀，去哪了？菩萨，哎。哎，你看，菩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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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爷呀，老爷，谢菩萨不能走啊，菩萨，谢菩萨，菩萨保佑，菩萨保佑，菩萨保佑我们呐，菩萨保佑，菩萨，菩萨不能走。须知人生在世能自救，悟道则能自救。我观世音只为普度众生，点悟于人。现我降雨给你们，以解旱灾。你们用手中之米做种，安心种田，劳动为生，以期收获。菩萨呀，我们在哪儿才能见到菩萨？心中有佛，佛自在。怎么找你？只要你们心中有我，我自在你们身边。如果你们真有心愿，见我不难，你们可到那里寻我？观世音菩萨走后，当地百姓感恩观世音菩萨救苦救难的功德，按照观世音菩萨所指的地方，在五台山建造了这座显通寺，为观世音菩萨塑造金身像以供膜拜。大师，恶有恶报，大师为何不严惩宋员外和县官两个恶人，而要挽救他们？处罚太轻了吧。苦海无边，回头是岸，我佛慈悲，救二人回善，这才是根本。谢大师指点。此二人真是恶有恶报。大师，你看前面可有个大善人呢。好了，天色不早了，你二位兄弟就回去吧。记住，不管家境多么贫寒，
都要念书，不要放弃用功啊。先生，您教了我们这一年的书，使我兄弟受益匪浅，看我家困难又不肯收我们家的银两，请受我们兄弟一半。哎，怎么能言谢呢？教书育人乃我本分，你家突遭火灾，生计困难，怎好雪上加霜呢？先生，我家虽难，但还有米可食，先生一家还等着先生回去讨个生计，这点钱是家父的心意，请先生收下。哎，不不不不不不不，先生收下吧。先生不要推辞了。好好，我收下，我收下，要不然你二位兄弟还不要委屈多久呢？路途遥远，你们二位兄弟就先回家吧。啊，嗯。轻生啊！哦，我这儿有些散碎银两，你拿去度日，千万不能寻短见。快拿着，拿着，大嫂，拿着。你真是我的恩人呐！你的救命针，我如何谢你啊？哎，不必言谢，坐坐。人生没有坦途，但没有过不去的沟沟坎坎。无论遇到什么样的难处，也要咬牙挺住，绝处往往逢生。人生受点磨难算不了什么，万不可轻生啊！相公的话，小夫将铭记在心。哦、娘，娘，快快谢谢相公！哦，谢谢相公！快起，快快快，请起。娘子，娘子，我回来了。哎，饿上我了，快弄点吃的来。相公，你可回来了、啊、快把银两给我，家中已无粮米，我便去买来。哎呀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方才我在桥上遇到一妇人，因为没有饭吃，弃了幼子，又要寻短见，我救人心切，就把那些散碎银两都送给她了。你怎么如此糊涂？救人虽好，但自己也得活呀。现在两手空空的，谁来接济咱们呢？我当时只是救人心切，却把自己家都给忘了。这是你活该受苦。好在家里还有三升黄豆，待我煮来，明日再做打算吧。好，有黄豆便可充饥了。小相公，哦，小相公啊，李大爹回来了啊！哎呀，你要是不回来，老汉我啊，是真的不想再活了，这年纪不能活呀！哎，大爹，来，你坐，来，你快坐。我本当接济于你，可是我现在身无分文。真是对不起啊。若萧相公无力接济的话，我老汉注定要走上绝道了。
哎，大弟，大弟，你别着急，大弟，来，别着急呀、啊。哎，来来来，好，娘子。啊。老爹孤身一人，实在是可怜。咱们的黄豆，能不能分给他一半啊？哎，我们不能见死不救啊。自己都要饿死了，还要顾别人？你要把我勒死吗？哎，娘子，要是命不该绝，自有天助；若是应该饿死，就是多几升黄豆，也就顶多活两天。有苦共当，有难同受。再说，见大爹饿着，咱们怎么能吃得下去啊？来，来，来。啊，好，好。这点黄豆你且拿去，暂度饥荒，待日后咱们再想办法。哎，大爹，大爹，大爹，你要记住，这黄豆啊，一定要煮烂了，慢慢吃。哎，啊，那就，啊，大爹，那就谢谢你了，我真是麻烦你。哎，大爹，慢走吧，啊。哎，娘子，你这是？你一生为人，全不替自己打算。如今弄到这种地步，还不肯改变，我做了你的妻子，跟你受尽了辛苦，还不如回娘家还有一条活路。哎，娘子，娘子，你怎可跑我而去？行善积德，乃人之本呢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夫妻同堂不同路，我还是走了为好。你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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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人各有志，我留你。还不是跟着我受苦，你走吧。你若是他日富裕了，我定家娘子接回家中。算了吧，你还会有富裕的那一天。哼。家中只有三升豆，还要分一半给别人。这个人心可真够善的，把难留给自己，把福让给别人，忘却自己，为他人谋福，就是慈悲之极。这就是牺牲小我，其实成全了大我，心中有大我。善财很有长进，这就是无我之境。蒙大师点悟，善财当自悟。善财又受夸奖了。让本事下去助他一臂之力，龙女随我一同前往。师父，你看。啊。走。不怪妻室离家走，巧夫无米怎能炊。想必您就是萧先生吧？在下萧仁堂便是，不知先生何故至此？啊。我家老爷已患病多日了，整日喉疼气闷，整日头昏脑胀的。听说萧先生精通医术，所以我们就来求医了。哎，不敢说精通，在下对医道不过粗通一些。啊，先生请坐，待我观之。你家先生
你家先生并无病迹啊。先生，脉息清晰，跳动有力，看来你家主人非同凡人呢。肖先生，你真乃是神医呀！哈，雕虫小技，不足挂齿。肖先生，这是纹银100两，全当医诊费用。这个使不得，我没为先生治病，再说我从来行医都是不收分文的。肖先生，其实我本不是来求医的，只是听说肖先生医术过人，特送来100两纹银，请笑纳。开间药铺，济世救人，造福四方。如此，就感谢恩人了却了我多年的心愿，也替四方百姓谢谢恩人。不知先生尊姓大名？不要言称恩人，鄙人告辞，后会有期。请回吧。哦，恩人走好。走吧。多谢恩人。这个青年病得很重啊，来来来，帮我把他抬进屋里。好，来来来，来来，轻点吧。来，慢点，慢点。来，哎，啊，来，你速去买些鸡蛋和米回来啊。他不是病了吗？要吃药的。他是饿晕的，你哪里懂？肖先生，你与他素不相识，何必管他呢？哎呀，救人一命，胜造七级浮屠啊。快快前去啊！哎，快快！恭喜恭喜！谢谢恭喜啊！来，请进请进！哎，老弟，来请进。哎呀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呢？快回去吧，你家相公发财了，新开了一间药铺，已经开张了。真的啊，你快回去吧，我来帮你收拾。快快快快快！小相公，恭喜恭喜呀！啊，谢谢老爹，谢谢老爹。如今有了这个药铺，以后办起事来就方便了。是啊，肖相公开了个大药铺，我们这些人今后就不怕再生病了。那是。来，哎呀，肖相公啊，希望你买卖好，大好事啊！我们这些穷人今后还得多接济呀。哎呀，好你个小人堂啊，你不说富裕了就去接我吗？可如今，哎呀，这药铺也开起来了，却不相告，是何道理？哎呀，娘子息怒，我不想收拾停当了以后再去接你回来，好让你高兴高兴啊！啊，来，走，这还差不多。来，来，我们也看。哎，有了个药铺就。哟。这是谁呀？怎么会在我们家里坐着？这位是……哦，他……我是这儿的女主人。哦，原来是嫂夫人。小生有礼，请恕不世之罪。哎呀，贤弟不必多礼。嫂夫人既回，小弟也想就此告辞了。哎，你何必着急呢？调养几日，再走不迟。蒙恩人搭救之恩，
小生已觉一切好多了，小生回去定当努力读书，日后来报恩人大德呀、哎呀，贤弟，这可不必，指望你今后读书能长进。啊，啊，贤弟，这些银两拿回去暂且度日，过了难关自有前景。这如此大恩，叫小弟如何受得？受小弟一拜。哎呀，贤弟，哎呀，贤弟，快快请起，快快请起。小弟告辞了，日后定有缘相报。好，贤弟慢走。哎，你又有钱了是吧？把白花花的银子送给这个穷小子，你还指望他报答你不成？他呀，永远没有出头的日子。哎，娘子所言差矣。施恩于人是做人的本分，他正逢难关，能帮就帮一把，怎能托人报答？我从无此念。你呀，一辈子受穷的命。哎，娘子，做人应该贫贱不能移，富贵不能淫。这个女子贫穷时竟自离家，富裕了又不请自来，真是。哎，这萧善人也是，居然还让这等不义女子入门。有容乃大，此正是萧仁堂难得之处。有容乃大。哦，我明白了。有容乃大，大的自在，能容天下难容之事，才为雅量。善才又明白了，你呀就会讨大师的欢心。善哉善哉，大师欢心我即欢心。不好，这几年萧仁堂有难，你二人速速下去帮他才是。是。说些什么？你留在这儿观察。哎，啊！萧先生开了几年药铺，救了不少的人，怎就偏生碰上这么一个臭婆娘，青天白日偷汉子？哎呀，就是啊！萧先生处处与人方便，其实到他这儿来看病买药，不吃药也能好三分。是啊，刚才他进门的那个，不就是那贫富康妻吗？哎呦，哎，他也生病了。造孽啊，这是造孽，肯定是造孽了。哎，善财，哎，你去药店看一看，看看萧先生正在给什么人看病，这个人可能不是个好人。哎，快去。你的脉细弱，身体亏损，体力不支，你要注意休息啊。我也没干什么活，只是觉着浑身乏力，头晕眼花。哦，这样吧，我给你开些党参黄芪。小二，抓药。萧先生，近日我手头有点拮据，只好先赊账了。啊，你今晚抓药去用。没有银两也无妨，就算
大哥送你的。大哥如此关心我，小弟感激不尽。哎呀，我们是邻居，就别说这样的客气话了。大哥告辞啊，告辞。好，啊，恕不远送。老头子给你什么药了？老头子给了不少党参和黄芪，还说呀不要银两。吃这么好的药，岂不乐死你？咱们快进屋乐一乐。快点吧，快来。我的小宝贝儿，你可想死我了。哎呀。阿弥陀佛，你倒是快着点啊。